手掌肉嘟嘟，必定很旺夫。男生如果遇到这样的手，一定不要错过。虽然感情线的前半段出现了一些锁链状，但是没有影响到整体的结构，感情线依旧清晰深刻，可谓情感方面是好事多磨。金星秋和太阴秋是非常的饱满而丰隆，加上巽宫、离宫以及坤宫都是非常的圆润，大拇指粗大有肉，食指周正而健硕，由此可见是一个非常有主见的人，掌指之间配合得当，指节分布均匀，是一个持家好手啊。事业线虽然起运较晚，但是直挺挺的往上爬，直顶土星丘，再加上水星丘上面的守财纹，不仅持家，而且的话很会理财，手指上也布满了李康纹，一生吃喝不愁，整个掌型综合来看的话是一个非常不错的贤内助，不仅能进厅堂，同时也能下厨房，本身自带光环，自带富贵之气，只是60以后的话体质逐渐下降，多注意肝肾功能方面的健康问题。